今天摘了这么多辣椒，让姑娘看看怎么做的吃。姑娘，看我摘些辣椒，你怎么做的吃？摘这么大盘？嗯，我还寻思你做红烧肉，那我给你做一个红烧肉酱辣椒吧。那能好吃啊，还下饭。洗好了，做饭去。里面加上酱油，再来点老抽上色，给它小火慢炖一会儿。加点牛肉粉提提鲜，让我老公切点土豆丝儿，他切土豆丝可细了。酱五花肉辣椒好啦，太香了这。这个哈，来碗大米饭老下饭了。视频都看到这儿了，给小慧点个免费的爱心呗，谢谢你们。再炒2个小毛菜，少来点酱油，加点牛肉粉提提鲜，再来点盐。饭前喝一个小饮料，哎呀，甜甜的，真好喝。这个下饭呢，酱五花肉辣椒，比牛肉好吃吗？你尝尝。太好吃了。来一块这个。真好吃。